艺人白冰冰到花莲唱跨年，不止演唱拿手的日本演歌。在荧幕上的雪国场景，白冰冰现唱版的 First Love 跟原唱宇多田光版本虽然编曲稍稍不同，但大部分赞虾好好听，宝刀未老，还有人说就是喜欢这种反差感，有特别的风味。剧 First Love 初恋播出，也让日本歌手宇多田光15岁创作的歌曲 First Love 在台湾再次爆红。白冰冰为了这次跨年，还特别去学唱。就是这冰冰式哭腔，有人回应冰冰姐的初恋一定很刻苦铭心，而白冰冰登台亮点还不止这样。歌曲唱到一半，突然十人舞群拉开白冰冰身上裙摆，瞬间她变身孔雀开屏。这是白冰冰珍藏近40年的孔雀装，这件跨年战袍将近25公尺长，10几公斤重。白冰冰不止搬出压箱宝孔雀装，还加码演唱彩蛋歌曲《First Love》，更被大赞是跨进2023年各地演唱会里的最大亮点。TVBS 新闻高志宏、黄国轩、洪彩龙、花莲综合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